为什么人都想进体制内？其实这个话也不是某一段时间，整体的从古至今都是士农工商，管理者当官的永远是最上层，那官下边还有吏，就好像是我们说有行政边，还有机关事业单位。当然，有的也不完全是，整体就这么个意思。而后才去，啊，农过去是农，现在认为商很重要。其实古代你商如果能做到大商，那富可敌国，当然也是比普通老百姓要强。那至少他有这些钱，他也可以做很多有益的事儿。你看他怎么做了。但整体它的地位一定是不如官高的，所以老百姓才问发财。那真正有条件的，他有权利的，他才能更好的做事，做更多的事。那是相对层面的，其实这个大家应该都懂。那同等级的当然是。官大于商了，那么现在年代呢？其实这个现象还不是完全的那么明显，因为现在讲究自由经济，人好自由，你当官的，一官管一官，你总不是最大的，总有人管你，不比现在创业，你说创业当然也有人管你，但是。山高皇帝远，或者说是你在这个小圈儿，你说了算。那以前就这种事情比较少，哪有那么多老板？现在自从孙中山废除帝制以来，说的比较大，那个个都是小皇帝、野皇帝。那么，即使是这样。他有的时候还是都想进体制内，为什么呢？那种比较省心呐。现在也不是说我需要负多少责任，给我安排的活儿干完了，到点儿就下班儿，管他多一个，哪个老百姓受了委屈？没办法，已经是这样了，铁饭碗。金饭碗，那么剩下的，那你说经商可以发财，可以更自由向往一些东西，那也是没有涉及到权力层面。野皇帝嘛，总之名分不正，谁有条件都想要个名分。那除了这个稳定之外。他们其实很多人，很多工种没什么事可干，那咿咿呀呀，整天就，我们说的够隐晦了。那有时间有的都，好多搞学问都是从那儿搞的，他就看看书嘛，搞一些发展一些副业嘛，很多都是这样。你别说这一层了，就连。普通的企业单位有的，到了一定的工龄，人都混熟了，中国嘛，讲究人际关系，去打个卯上班，刷个卡，就回来了，就挂个靠，在职不在岗，你说他正常不正常？反正都这样了，很多。所以谁都想这样，啊，又有钱赚，又有时间。如果真的又有权利，想干嘛干嘛的话，那谁不想？你经商创业要费多少脑子？你想着钱怎么办？人怎么办？物怎么办？很多事儿都出来了，还有风险。